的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中午好，欢迎收看本期的魔玩分享视频。那么今天给大家玩一款不一样的，也给大家来玩玩这个。没错，就是我们这个 CSM 的这个迷失驱动器 1.5 版本啊。那么我们这款 CSM 呢是上个月刚出现过的一款 CSM 的，也算是迷失驱动器的一个 CSM 的再版啊。像我们之前那个 1.0 的 CSM 迷失驱动器应该也炒得非常的高了，所以说这一次呢又是再版，出了 1.5 版本的这个 CSM 的这个迷失驱动器啊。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包装盒是 CSM 一贯风格，又是有个运输箱的。那这个盒子大小是跟 W 的 CSM 1.5 呢是一样大小的盒子。那 1.5 我也有买，但是没给大家拍，我们就先给大家拍拍这个迷失 1.5 啊。如果说想看 W 1.5 的，可以在下方留言，我可以给大家拍。那么看看这个 1.5 的 CSM 就很简单的一个编号，然后 complete 这个怎么念 ？Complete for Station Modification Lost Driver 1.5， 那这个就是很简单的一个运输箱。我们直接看内核。好的，那么现在大家看到的就是我们这个里面内核的包装。我们可以看到，这正面呢是我们这个焦卡和这个斯卡鲁的这个师徒二人的一个封面图片，然后还是 CSM， 然后这是我们财团 B 的一个标志啊。然后侧面一样是这个 CSM， 然后背面呢就是我们这个永恒 Eternal， 就是命运盖亚机体 W 剧场版里面那个大反派，我们的这个 Eternal 永恒啊。这旁边依旧是 CSM， 那我们 CSM 的盒子统一的背景都是这个黑色的，然后加上骑士的一个照片，然后顶上是我们这个焦卡、斯卡鲁，还有我们这个 Eternal 的这个标志，记忆体上的标志，然后底部就是一些铭文。我的这款应该是代理版吧。反正呢，像这种 CSM， 在这个假面骑士圈里面应该都是人手一条的，因为毕竟这款 CSM 价格都是比较便宜的，在800、900甚至到1000块钱左右的一个价格啊。那我们 1.5 的 W 也不例外。那好的，我们盒子看到这，我们直接上腰带吧。那么好了，那么我拿出了这款 CSM 的迷失驱动器腰带的本体啊。我们可以看到这次的这个腰带呢，还是跟以往的一样，都是那种抹砂质感的，然后腰带是这种可以很还原剧中的这种道具型的腰带，然后是可以调腰围的大小的一个腰带。那我调的是我适合我自己腰围的，然后包括这个一样。那这个腰带呢，是可以是那种双活扣的，我给它取下来看看啊，仔细的对比一下。像我们这次的迷失，也是一如既往的是一个空壳子，然后是没有任何声音联动的，它的声效呢全是来源于记忆体啊。那它的相当于都是记忆体，然后它整体质感都是这种抹砂质感，而且细节呢是还原的更到位的一个。拿出这个 DX， 大家可以仔细的对比的，还是有一些细节是 DX 的是没有的。然后我们大家看背面就知道 CSM 的跟 DX 的对比就能区分出来了，这种都是抹砂质感，而且这款质感相对来说会比 DX 好很多啊。腰带就更不用说，还有这个必杀槽也是抹砂质感的。那么我们把腰带组装回去。好的，那我们就先看看它在里面附属的4只记忆体。
首先是我们这款 Eternal 的这款 T1 记忆体，那么这个呢是登场于那个我们的《永恒外传》里面呢，就是他刚刚是讲述他过去的一些事情，就是那个加头顺是第一次变身使用的这个 T1 永恒记忆体啊。然后呢，像这个永恒的是 T2 的，就是在盖亚记忆体里面使用。盖亚记忆体里面大道克己用的 T2 记忆体啊，然后是我们这款 T2 的焦卡记忆体，还有就是我们祥太郎师傅的这个斯卡鲁记忆体。那我们就一个个来听听它的音效吧。首先我们这个 T1 的 Eternal 记忆体，它的这个黄色的光效还是不错的。然后先听听音效吧，上腰的。好了，那现在这个音效就是在那个一哥外传里面，当他使用这个永恒从红色的变成蓝色的一个过程的一个音效啊。然后它每一个形态的一个必杀是不一样的。音效还是蛮长的啊。可能它这次附属的这支4只记忆体的音效可能会非常的多，所以说视频可能会有一些长啊。那么我们听听下一个，长按就会转换形态，不是转换，是转换另一种音效。好。那么这个呢，可能就是我们听到的，就是 DX 正常的一个变身音效，但是它这个还有一点就是特别还原，就是它现在这个是红色形态的 Eternal， 它会有还原剧中那种故障音效，就是它变身失败的音效，失效的音效啊，来了。就是大道克也去碰了一下红色 Eternal， 它的腰带值就直接失效了，加头顺就直接变回去的那种音效啊。好，我们看看这个音效怎么样。这个应该也是有必杀的。啊，很简单的一个爆炸音效啊。好，这个就是我们这个 T1 的这个 Eternal 记忆体。那我们就看这个 T2 的，我们 T1、T2 是很好区分的，就是在 T2 的是蓝色的这个 USB 接口，然后 T1 的是这个银色的 USB 接口，很好辨认啊。下面我们听听 T2 的。啊，这个就是正常的一个变身音效啊，就跟 DX 音效啊，我们直接还原一下。啊，这个就是在还原剧中
啊，使用这个必杀，然后就会令所有的记忆体失效的一个音效啊。那么用刀试一下。那么我这里也是有一把第三方的这个 Eternal 的永恒刀啊。其实都是一样的。好，我们再转换另一个音效模式。这个就是有一个待机音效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它这次的这个变身音效就特别的快啊。那我刚刚忘了介绍，就是我们每个记忆体呢都会有这种解除变身的一个音效啊，像这个一样。都是有这种解除变身的一个音效。好了，那我们2个永恒记忆体就先介绍到这里，我们下面介绍另外2只记忆体。好了，那么我们现在下一个就是我们这款骷髅师傅这个斯卡鲁记忆体啊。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整体的紫色光效还是非常的帅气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斯卡鲁和这个 DX 的区别在于，就是它这个呢是完全是正面的，而且我们这个 CSM 呢就是像个 S 一样是些这种翻过来一点的，因为它是因为它要转动腰带时，这里显示像个 S 嘛，而这里并不是。我们都来听听这2个吧。可以听得出这个还是比较清晰的。这个是 DX 的永恒。啊，那我们直接听永恒的斯卡鲁的变身音效吧。可以听得出来，我们这个斯卡鲁变身音效是有一个吹风，跟它头颅上有一道闪电的那个变身音效啊，这个音效加起来就是特别的还原于剧中。而它的解除变身方式也是有一阵呼呼声的。那么对比我们的 DX， 我们 DX 和这个是通用的，其实。DX 的就是只有1声的这个音效啊。那么我们听听它的必杀。它是先插进有这种待机音效。使用枪模式的那个音效啊，那么来换另一个音效模式。这个就很简单，没有那个闪电的声音，就是没有头上那一道裂痕出现的声音，只有变身之后一阵风吹过的呼呼声啊。其实他们的待机音效这个必杀音效都是一样的，所以说一样的模式啊。不过我还是更喜欢刚才那个。
我还是更喜欢这个变声音效，还是比较帅一点的，就是我更喜欢这个音效，比较还原。好，整体来说这个还是非常不错的。好，那么最后一根记忆体就是我们它的祥太郎的这个焦卡 T2 记忆体。那我们这个焦卡呢，听起来是非常清晰的。那么这里我也拿出了 1.5 的 W 里面的这个焦卡，它这里的接口是金色的，这是 1.5 W 里面的那个焦卡。我们听一下有什么不同。大家可以听得出，其实这个声音来说是相对比较还原、比较清晰的。而这个呢，虽然喊的也是焦卡，但是多多少少还是有一点点杂音的。那么然后好像又新出了那个丰都侦探版动画版的那个 W 1.5，好像它的那个记忆体也是比较清晰的，喊的会比这个好一点，也是一样的喊的这个焦卡，但那个是有台词模式的，真正的 2.0 吧。那个我到现在可能还没买。那么给大家听听这个焦卡音效，对比一下这两个焦卡到底有什么区别。那我们这个焦卡的第二记忆体是吹过一阵风，然后直接是来个变声的音效的。然后这是我们 W 里面的。这个是有延迟的，因为它考虑到它那个是双边腰带，就是先喊 Cyclone， 然后再喊这个焦卡的，所以说它比较是有延迟的。而这个呢，是我们祥太郎是单独一个人变身作战使用的一个记忆体和腰带啊，所以说。像这款腰带跟这根记忆体真的是买到就是赚到啊，真的非常推荐大家去购买。好，我们听听它的必杀。好，就是我们这个骑士 T 的一个音效，但是好像还是有一些隐藏音效的，我不知道要怎么施展出来。然后我们直接看另一个模式。好，当我们听到奏的时候，这是我们这个王牌26音记忆体的一个音效，加上这种我们奏，就是 Eternal 用的那个奏记忆体集齐所有记忆体的一个音效。其实它还有一些隐藏玩法，我不知道怎么施展，我忘记了。这个应该是还有一个骑士 T 和骑士拳的一个音效。
好，那具体还有些哪些玩法呢？我也不是，好像还有。好的，那么刚刚经过一番研究，我算是研究出了焦卡和斯卡鲁是有2个隐藏的一个音效玩法。那么这个音效可能大家玩的会有点懵，我现在就先教大家怎么玩吧。首先是这个斯卡鲁。刚刚听过一个变声音，那个必杀音效，我们直接听听这个必杀音效。好，我们看到这次它是有喊斯卡鲁极致驱动的一个音效。这个就是一个简单的爆炸音效啊。好，那我们的焦卡也不例外，也是有一个，它是有一个 Light Punch 和一个 Light Kick 的一个音效。我们先2个必杀音效一起听，然后就过了，好吧？好，这个是Light Kick还是Light Punch，我有点分不清啊。然后呢，我们再把它插回去，再拔出来，快速的按一下。刚刚这个也是如此，我忘记跟大家说了。那么像这种隐藏玩法还是藏的特别的深的啊，不认真玩都不知道啊。就是我们把这个斯卡鲁，就是像这样，或者你也可以变完身之后使用必杀的时候再按一下，再按一下就直接是刚刚那个。对，就是这样的一个隐藏的非常深的一个玩法，这2根记忆体啊。那么我试一下这个有没有啊？这个好像也有。也有啊，这个也有啊，这个隐藏音效玩法。但是这个音效是什么，我并不知道哎。好的，我们这个 T2 我埃塔纳鲁也到这，然后我们看这个 T1 的有没有。应该每根都有的。这个是没有的啊。那么只有这3个是有隐藏音效的，隐藏必杀音效的一个玩法。那么好的，我们这期的一个 Eternal 的永恒记忆体的永恒不好意思说错了，是我们这个 CSM 1.5 迷失驱动器的一个腰带评测就到这里结束了。那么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给个一键3连，关注我。看着更多有意思的玩具，好吧？那么我们就到这里结束了，拜拜。